咱们最新一期的旅行 vlog。现在在夏威夷，这次我们的旅行依旧是打算刷2个岛，一个是可爱岛，另外一个就是贸易岛。我们现在在可爱岛，可爱岛呢也是他们当地最原生态、很适合看自然风光的一个岛屿。给大家看看我们的房间，这次我们住的是喜来登，他在我们的这个床上给我放上了 Aloha。这边是洗漱台，然后里面就是浴室，然后这里可以把门关上。精华就是我们订的是一间海景房，超级漂亮的海景，有一个很大的阳台。他们还给我们送了一个巧克力。今天穿了一条白色小裙子，然后下面搭了一双拖鞋。要落日了，可能会有一点点的小冷，所以我就套了一个这种黄色的小针织衫。我们现在准备出门去吃晚饭。Why you standing on by yourself? Those shoes are made for dancing with someone else. 今天的晚餐就是刚刚在餐车打包的泰餐和日料。I'll bet you $20, I'll put a smile on your face. I know a place. 尝尝刚刚在超市里买的水果木瓜，还有那种切片的菠萝，还挺甜的。我们今天是早上6点钟的飞机，飞了15个小时，下午到的。生物钟都不知道我现在在吃的是算夜宵呢，还是算晚饭了。那我们就洗洗睡喽，拜拜。大清早的海滩 ，Aloha 大家！今天我们开启了在可爱岛第一天完整的行程。我们今天的行程安排呢是环岛加徒步，下午的话就打算还是回酒店这边在海滩躺尸这样。今天就是里面穿了一个这种运动小背心，里面套了一个比较遮阳这种丝质衬衫。现在准备出门啦！尝尝这 Google 评分4.8的咖啡，又是一个餐车。我感觉他们这边好吃好喝的都是那种街边餐车，反倒是当地的一些餐厅倒是没有什么很多大家推荐的。选了一个这种饭团，这是什么饭啊？炸鸡饭啊。错不错？但是这种等的时间有点太久了。开始我们的环岛之行 ，Let's go！ Did you notice me looking at you all the way from the 我们现在到的是550号公路上的第一个打卡点，叫卡哈拉。这边就是对着太平洋，这边就是一个山脉。from a mile away was on my way leaving but now I 又见到了当地的土著居民，走地鸡。 cherish something about you. Maybe it's the way you walk. 到处都是公鸡在打鸣的声音，鸡的全家都在这里了。我们现在到威面 Canyon，3400英尺的高度，走吧。我们俩这种甜蜜程度，别人都问我们是不是 honeymoon。我们现在来看一下位于可爱岛的大峡谷。 Oh, why I can't think of words when I simply approach you. I don't know what to do. 我们现在往550公路上的最后一个点开。 Those eyes or those lips or the way you 大家已经把550公路给它全部走完了，是往我们南边的酒店赶了。我们酒店其实是在岛的中心，就我们那个环岛的路线呢，它是只能从南部绕西边这样上去，再下来，再往东边这样上去。所以我们今天就环了一个半岛的样子。现在我们打算回酒店喽。 Why you give me butterflies when I
Simply just look at you, I fall for you. Ooh, ooh, ooh. 我们偶遇了一家水果摊，感觉就很好吃。开了一个椰子。 Feels like I'm in 我不要吃。这个人他不爱吃水果，来这种地方不就是要多吃点水果吗？这水果多甜呢！ place when I 干杯！ I must 哇，好丰盛哦！我们点了2份的乌尼，然后点了个鳗鱼的，还有这种下面底是开利佛尼亚肉，上面是那种沙西米的。这个荞麦面看起来超好吃。 Oh, why I can't think of words when I simply approach you. I don't know what to do. Ooh, ooh, ooh. 我想知道这个菠萝到底是有多好吃，居然能排这么长。顺了一个他们门口可以试吃的菠萝块儿。 哇，好好吃啊 ！Hello， 大家，我回家换了一套比较清凉的穿搭，去那个 Poipu Beach， 然后就是在我们酒店附近的一个还蛮有名的一个海滩，打算去那边看看落日啊，拍拍照啊这样子，然后把头发给它扎起来，也会比较清爽。今天好像看不到落日了。 它都被云给遮住了。Hello， 大家早上好，现在是大概早上6点钟。今天的行程呢，我们是报了一个 tour，kayak 加 hiking， 就是会经过很多那种热带雨林似的一个地方。我里面呢搭的是一件那种连体裤式的泳衣，又比较晒，然后蚊虫比较多，所以我就套了一个这种大的衬衫外套。天都没有亮，外面还在下雨，超级冷，而且这边湿度超级高，就是我一打开相机，这个整个相机镜头都是那种雾蒙蒙的。我真的好喜欢我今天化的这个妆啊，主要是因为我今天的假睫毛贴的超级成功，我还点了一个泪痣，哈哈哈哈。哇，这线彩虹超好看！天哪，超级大的雨，这一阵大的，是我的，我们拐上，小心点啊！小心点啊！不要摔下去，摔下去全是石头。 我摘束花，给你。谢谢。又要过河了。哇哦，这个瀑布好大呀！大家都下水玩了。Hello， 朋友们，我们回来了，整6个小时的 tour， 我感觉我跟老哥都快虚脱了，真的太累了。我觉得这个 tour 真的，如果体力不行的朋友，就是谨慎选择。主要是今天早上的时候还下大雨，就那个丛林当中的那个路啊，也特别的难走，就很容易摔跤。所以我就今天真的太辛苦了，走的我一定要备一双雨鞋。划船回来的时候，
我感觉我们两个简直在用生命在划船。丛林里面的那个风景啊，还有那种徒步的体验感啊，倒是挺好的。那个导游一直在跟我们讲，岛上的一些植物啊，然后他认识的一些丛林里面的鸟啊之类的，就其实内容还是挺有意思的。我们找到附近一家吃海鲜的小超市，好像可以买一些便餐之类的。我们买了整整一大包虾，我的那个扇贝肉寿司卷，还买了一个蛤蜊。哇，你的牛肉饭看着好香啊！好吃吗？帅。两个刚刚回家洗了个澡。本来的话，我们今天下午的行程呢是有一个观鲸的，因为今天天气特别差，我刚洗完澡他就给我取消了。我本来衣服都换好了，就是第一天穿的那一套，不要浪费这个半天嘛。现在是打算从东边这样往北边上去，继续环另外一边的岛走走停停看看吧。小马跟大马，哇，好大的浪！北边在那边，我们刚刚从南边过来，一路都是大雨，到这边终于天晴了。I can take what I need to get by. It doesn't make it easy. The other piece of my heart moves slow, somewhere in the great unknown. When I return from the afterglow, will you carry me like I am whole again?Wait, hold on, put me together. 他激动了，他说这个地方能钓的鱼还挺多的嘞。哎，调试雕呢？你看这。开着斯巴鲁依旧帅气的你啊！我一拍你，怎么就把手拉上来了？完账。你好做作呀！自己开手呢。I had a feeling, but the feeling is all gone.北边的山谷里面就是感觉不一样，它都是那种田。If I could take you back to my youth and show you what I wish I knew, my will is strong with a place to lean.In the moment I hung desperately, the other ring on my wrist is gold, pairing with the light it holds. When I return from my skin and bones, I'm remembering the words you told me. 游玩将近3个小时吧，东北部这一块全部都打卡完毕了。我觉得这边的风景跟昨天西边的风景就是完全不一样的风格，但是我觉得真的也很值得大家来。哇，好漂亮！山间的落日。哈喽哈，这个灯亮了，我们现在来吃饭啦。我们订了这家餐厅。Hello， 大家早，现在是差不多早上5点钟。我们两个今天要出海钓鱼，就是捞哥特别期待的一个项目，因为他真的特别爱钓鱼。主要的行程安排呢，就是上午去海钓，然后下午呢就去坐一个直升机，也是顺便看看可爱岛的一个全貌。然后因为今天钓鱼会很晒，所以我就穿的都是长袖长裤。又是一天出门的时候灰蒙蒙的天，但是有一个人的心情，他非常的激动，戴上了他热爱的草帽。我们
们现在已经到码头了，我们等会儿要坐的就是这样的一艘船。天啊，这个钓竿感觉好猛啊！一看就是钓海鱼的。还可以看日出，出发喽！ 好开心哦！明朗好开心哦！20 minutes later， 完了，再见了是吧？还没开始钓呢，就倒了，再也不带你出来了。不玩了，我想回家。颗粒无收啊 2 hours later， Keep the boat going forward。哇！我拿了这么大一条，还有啊，又上了一条。哦，太刺激了！啊，太刺激了！我去，我的胳膊！我天，2条鱼连上2条鱼，累死了！朋友们，鬼知道我有多难受，整路上我吐了4趟。终于我们要回去了，回去的路也好漫长啊！我吃了晕船药，坐这个船的时候还是有点受不了。然后还有一条是 Yellow Tuna， 等会儿让那个船长帮我们切一切，直接吃它的生鱼片。我今天，又来货了！哇，好大好大，它跳出来了刚刚。哇，加油！加油！2,000 years later. Wow, good job, bro. Wow, wow. Wow. Great morning. Up here, boy. 哇！给你们看，我们的船只上面还有我们2个今天的渔获。鱼是我钓的，哦，然后我们整趟形成的一个渔获，黄鳍金枪鱼是我钓的，剩下3个大的都是老哥钓的。还在帮我们把这个金枪鱼做生鱼片。哇哦！现在来逛附近的一家 Costco， 看看有没有当地的一些特色零食可以买一买。今天的午饭是找了街边的餐车。我们今天的午饭就是从餐车上买的。好好吃！在 Costco 买的这个虾片，超级大包，但是真的超级好吃。我也在车上已经吃了好多了，这个虾片，上面还有那种海苔碎。Hello， 大家，我刚刚吃完饭，然后我换了一套衣服，现在的话是准备往下一个行程，就是去坐直升机。
怎么样？觉得这个项目好玩吗？好玩，我觉得挺好看的。它有一个火山口，你看到没有？我看见了。他把飞机开过进去，然后在里面原地停在那边绕了一整圈，看了一下，我觉得太酷了。我觉得哪怕利 cos 最好看。对。然后呢，我们今天还看到了那个金鱼在那里跳。金鱼是什么情况？它呢，它吸一口气可以在深海潜很久。它上来就是为了换气或者吃饭，它不是一直在浅海待着的，它就一会儿它就会下去了。哦，那我们运气还挺好的耶。我们来买冰沙，想吃点冰冰甜甜的东西。牙都冻掉了。这个西瓜味的好清爽。香芋的好吃吗？好吃啊。来一口甜甜的。不错不错。今天晚上呢，我们是订了一个边看表演边吃饭的一个自助餐厅，听说可以看他们当地很有特色的一个夏威夷表演，然后所以呢，我就回酒店浅浅的化了个妆，然后穿上了酒店附近的商店买了一条长裙，很符合今天晚上的晚餐。刀哥全是肉主食，菠萝污染了我的晚饭，我拿走。我讨厌水果，我就是全是水果。哇，这么多小猫咪，超级多。Hello， 大家，我们回来了。老哥说这是他订的行程里面最难订的，然后是要提前半个月都很难抢到的一个活动，就是吃着夏威夷当地的美食，然后看着夏威夷的舞蹈表演。那个食物呢就非常的一般，甚至可以说是有点难吃，就是有点像是国内酒席的那种场子，中间有个舞台，然后下面呢大家就围着一圈，然后我们当时坐的那个位置还特别差，就是离那个舞台特别远，背对着舞台。新表演开始的时候，老哥就立马一个箭步冲上去，然后开始拍，我们只能听到音乐这样子，主要是那边蚊子特别毒，实在是有点做不下去了。明天呢，我们是大清早从可爱岛要飞贸易岛了，可爱岛的行程就到这里就基本结束了。这期夏威夷上集的 vlog 就先到这里，希望你们还看得开心，大家期待一下我们下一期夏威夷贸易岛之旅吧，拜拜。